下雨了，小兔跑到蘑菇下。十和四，四是四，十是十。有面没有口，有脚没有手。颜色，红色。在马路上，斑马线，行人，小鸭学游泳。鸭妈妈带着小鸭到河边学游泳，没礼貌的小狗，小猫和小狗在空地上踢足球。妹妹吃蛋糕，妹妹切了一块大蛋糕，自己一个人吃了起来。到公园去玩，小熊和白兔到公园去玩。小熊边走边吃糖果，想一想，我们为什么不应该乱丢垃圾？乱丢垃圾会把公园弄脏，破坏环境。快乐的白兔，白兔在树林里采了满满的一篮蘑菇，高高兴兴地回家去。